今继续要关心的是，嘉义县卫生局在长庚病院举办着2013年的庆祝护士节和优良以及着资深的护理人员的表扬大会。会中也邀请着两性的专家卢宏义教授来授课，以提升着护理人员对两性教育的认知，并安排着长庚的舞蹈团和辛苦的护理同仁作为活动，现场气氛是嗨翻天。馆长张华官指出，温馨五月除了感恩母亲以外，也阁有一个感恩的护士节。护理人员都参像母亲同款，无时无刻的为民众健康付出甲奉献。因平常时坚守岗位，是点点付出的天使，以勉励护理同仁发挥爱心、耐心、细心甲同理心，甲管护团队的五心连结串起守护的同心圆，做一个全民健康的守护天使。考照的成功率大概一半而已，那如果护理师才35%，所以咱仅较早较即阵啊，咱的护士的就业率在大概在62%左右哈，啊，所以足侪护士哈，考条证照了哈，唔是结婚，就是做空中休假，或者就是走到医美事业哈，或百货公司哈，因为那个事业就比较轻松一点哈。但是护士是一个我们不可或缺的，尤其咱今年H7N9首例的病例是在4月25号哈发现的哈，大概一个月哈，这当前的4月25号就是我们 SARS 10周年的纪念日哈，所以当那个一个传染病要一破开的时候呢，对社会、经济、金融、教育哈，一切都会发生很大的一个。震动哈，所以我们医护人员跟医生在那个时候也牺牲了很多人，所以有前车之鉴呢，我们也要体谅哈，所有护士人们的辛苦哈，要谢谢他们哈，所以今天护士节我们要特别感恩他们。也祝他们护士节快乐。今年总共46位护士人员获奖，张华官表扬35年以及30年以上资深护理人员。除了赠送医护者每人面膜以外，也阁递赠全馆2900多位护理人员护士卡，以感谢因对医疗团队以及民众健康的贡献。新闻新闻，中来新闻播主持蔡广播等。